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挑战一个非常神奇的小魔术啊！现在虽然用钱包很少，但是你还是可以用钱包，钱包里面都会装钱和信用卡。但是我这个不一样，我这个叫装逼魔术。为什么？当你结账的时候，那一掏出这个时候，然后你就跟观众讲：“哎，怎么回事？是不是我钱太多了，烧得慌？”但是完好无损，我的卡完好无损。好，这样子，然后又来一次，你说：“来来来，再结账，再结账，再结账。”为什么会这样？钱多烧得慌，所以就会这样，证明你有钱啊！来，还不过这个魔术，我们就讲讲教学教学，为什么这个钱包会这样？是不是很神奇的现象？为什么会这样？好，自己可以动手制作一个啊！怎么制作呢？回家你找一个这种皮的钱包，那俊杰给大家看它是怎么制作的。来，这样子，它是这样子的，看到吗？好，你找一个钱包这样子，然后缝两个这个啊，这个吸水的这个像海绵一样的啊，这个布吸在上面就可以缝两个啊。然后呢，这边弄个打火机的这个打火石，好，看到吗？就可以了啊。好，原理就这么简单啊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好，弄两个打火石。所有的观众，我想问大家，我们走。